大家好，我是大亮，现在只剩下我和古一2个人了。小雅昨天一个人走了之后，本来她是去漠河，但是昨天晚上我有个朋友把她碰见了，她跑去了呼伦贝尔，去了根河，所以说以后能不能找见她也是个问号啊。我估计她确实想一个人走，所以现在我们2个也不着急往前走了啊。现在，那这个是我们昨天晚上的露营地。看，古一已经做好饭了，做的是稀饭，然后配这个萝卜酸黄瓜、腊鱼、腊肉，看全部把它晒起来了，特别好啊。然后古一这个柴暖又启动不了了，什么原因？就是里面的柴油冻住了，所以说来东北这边一定要加-35号的柴油，包括车子也是一样的啊。这是凉的，要不要热一下我？热一下啊。然后今天这个稀饭也是古一煮的，他煮的稀饭。今天的稀饭好吃。然后这个菜都是打包回来的，然后都是凉的。现在热一下吧，把这个也热了吃了，不然的话就倒了浪费。还有烂菜，你看我这个菜，你看来，菜你看，哎呀，都成冰坨坨了。哎呀，你小心点，别。哎呀，这样割到手了啊！等会儿啊。你看。哎呀。你昨天洗了这么多呀？我在太阳底下晒都晒不化。哎等，哎呀，哎。以后可能得买矿泉水。对啊，矿泉水还能敲出来。那矿泉水把它剁开。吃完就开始去。灌煤气，然后打柴油。现在我们到了煤气站，把这个煤气灌上。44块啊！不管是在哪个城市，你只要导航液化气站就可以加这个煤气了。准备去漠河，对。看一下这边柴油是很贵的啊，9块1毛6，汽油才8块多啊，柴油贵一些。对，柴油来。颜色是这个。对。现在我们柴油已经加好了，然后煤气也灌好了。这会儿我们2个去买菜，然后古一说他要买双鞋，不然太冷了。走吧。这个城市，这个嫩江市特别小啊，基本上2条街，特别小。走，晚上吃啥？都可以。都是鲤鱼啊，鲤的、山花、鲫鱼，还有银鳕。对，多少钱一只？这鲫鱼多少钱一斤呢？10块钱。买完菜，我和古一到了这个嫩江边上啊。这个嫩江也是这里最大的一条河。他们说这个河里面鱼特别多。这个冰块超级厚，我们那南方绝对是看不到这么厚的冰，但是目前好像是过不去啊。那里，看嫩江。这个冰块还不算厚。现在我们回到了露营地，拿这个-35号柴油，然后倒进去看能不能把这个柴暖打着啊。它晚上没有柴暖是完全不行呀。来，古一把门打开呀。柴暖坏了啊！看能不能打着火，冻住了。那你上那哪儿去修修？这块还没关门呢，2马路没多远啊。冒烟就对了，知道吗？冒烟就对了，那已经开始烧了，开始点火了。因为它现在油被冻住了，所以很难点火，就是这样的。哇塞，这个柴暖特别暖和，烫手。朋友们，昨天这个柴暖是这个原因啊，昨天没法启动嘛，然后我用火烤，烤完之后可以启动，但是那个火一离开又熄火了，所以我判定是那个柴油不行，因为之前小雅打的是0号柴油嘛，今天换了-35号的，就完全没问题了。你看这多舒服啊！对呀，你今天晚上就舒服了吧？明天下大雪，不睡觉的情况下，我就脑受罪了。说实话，我现在真的是特别怀念我那个小面包啊！今天古一这个车被很多人围观，别人都说这个面包车比我那个车好，比我那个车舒服。然后现在这个暖气已经打开了，特别暖和，我估计再有半个小时就可以穿短袖了。你说这个舒不舒服？我那个像个冰箱一样，我那车像冰箱一样，特别冷。然后
现在这会儿最担心的就是小雅呀，我今天跟他发信息了啊，他也回了，我跟他说了要换成这个负35号的机油，然后让他在根河等我们啊。今天晚上的晚餐厉害了我，把我珍藏了很长时间的鱼做着吃了，然后我亲手做的腊肉啊，炒豆角也做了啊。说两句啊，小雅离开了，很多人在说她，其实我感觉这个很正常，我们3个人组队。这个时间也并不短，其实，在户外这一块算是时间比较久的。我们3个人感情都挺好，然后相处也很融洽。他离开其实很正常，他也想一个人历练一下嘛。然后很多人说他什么电灯泡啥的，在此我也说明一下，我们3个人是正儿八经的好队友、好兄弟啊，就这样的。现在准备开始做饭了啊，朋友们喜欢我靓仔的，点个赞啊，谢谢你们，准备开始做大餐。